面对一个要轮班工作、要轮班飞行，他面对的就是身体作息不断的必须要重新调整，他要因应时差的问题，他要去熬夜飞行。那这样子的一个工作特性，都会使得空服员会比一般的工作者会更需要休息时间。可是当我们提出来这样子的一个我们的诉求的时候，长荣航空并没有直接的直接增加休息时间，他甚至是提出科学数据来去说，哎，这个合乎法规，在科学根据上也认为没有过劳的问题。可是我想问的是，请问科学数据可以去检测出组员熬夜，然后以及就是时差导致的身体作息混乱等等的对于身体的影响吗？其实我认为现在的科学根据是没有办法统计出这些问题的。那所以也因此，我们希望长荣航空可以直接来现场看看我们正在轮班的就是空服员，他们身体，你去多了解他们，你们就会知道他们身体是有多么的疲累，而不是要去推说到说我要去看数据我才能去解决问题。这个都是我们认为都是本末倒置的做法。从去年八月的时候，工会就陆陆续续针对过劳航班，大概就是不止这六个，就是对于过劳航班，我们有向劳动部申请调解，但是他们从来没有给我们正面回应，从来没有改善过。这一次，橘世代接力这个活动，主要是因为从今年的1月1号开始，长荣航空又开始给我们一个旧金山三天班，这个三天班它严重让我们在飞时上面我们很疲劳，然后所以我们在这个班表出来前，去年的12月21号，这个是我们在长荣航空门口开了一个记者会，我们向长荣航空严重的抗议，我是组员，我不想要飞这个班，这个班真的让我非常的疲劳。这个班为什么会很疲劳？因为他告诉我们这是一个七天班，如果你飞这个旧金山，你前面一天是休假，你回来之后三天也是休假，所以依这个四天的休假再加三天的飞时，他告诉你这个是七天班。可是在座各位有没有想过，空服员平均一个月的休假是9到11天，如果你在这一个礼拜，这个七天休了4天，你剩下3个礼拜，你剩下不到5天，甚至不到6天的休假，那这个你的班表就会严重的失衡，你有时候就是要连飞好几个短班，然后最后才可以接到休假。所以我们在去年同一个月，就是上个月的23号，我们在每个月一次的团体协约会议上，我们就针对过劳航班这一件事情向长荣航空提出讨论，没有想到他们完全没有准备。协商代表非常可以感觉到长荣航空资方是没有，他并没有诚意要跟你协商这件事情，他就是要这么做。以往我们的旧金山都是4天班和5天班，那从1月开始，我们开始有了3天班和4天班。那这张图是简单的来说明一下我们旧金山3天班的一个时间。这边上面是台湾时间，那下面是美国时间。那11点半起飞的一个航班，一样我们必须要在2个小时前报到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必须在台湾的早上7点起床。那7点起床到抵达旧金山的时候，已经是晚上10点，台湾的晚上10点半了。那你看，扣掉我们的通关时间，还有交通时间，还有吃饭以及洗澡，我们总共从早上7点到熬夜到凌晨2点半。那这个区间呢？这个区间我们只休息了8小时，
那和四小时。那总共我们真的有休息到十二个小时吗？那其实我们是人，我们不是机器人。空服员虽然说我们是适用84.1轻射到变形公式，但是并不代表它可以变形到这种程度，让你连续的工作，然后再连续的休息。因为我们人是人，我们并不是机器人，我们不是电池。好，所以呢，公司当时在旧金山三天班的时候呢，提出了例如说延长勤后休时，让你回来休三天。但是其实问题是在，当我们熬夜从台北飞到旧金山这一段时间，我们身体已经感到疲累，我们应该要在旧金山有足够的休息时间，但是公司说他们不愿意，公司说他们做不到，他们只能够让我们回台湾再休。为什么？因为不想要多花让组员在外站多留一天饭店的成本，就是这样子。那就算在这个情况下，公司提出了其他，例如说让你回来再休，或者是说视情况，视当场的情况多加一人的情况，其实并没有任何的影响，因为多一个人只是多一个人过劳，他并没有改善这个在外站休息不足的状况。Thank you.